大家欢迎收看4月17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苏眉。新闻一开始，赶紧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总是增加1199例本土，已经连续2天拢超过1000例啊！而且昨嘛增加10例中重症，这当中阁包含一个2岁外的查甫囡仔是重症。伊伫咧确诊迄天，随送加护病房，有急性的脑发炎、气管各样的情形，无经用呼吸器咧治疗。指挥中心就提醒，若是囡仔确诊了后有鼻鼻喘、人会丢即个镜头，都爱赶紧送病院。国内本土确诊数连续第2天超过1000例，16拜六阁增加1199例本土个案，新北市434例，台北市206例，桃园市159例，也增加10例中重症患者，其中年岁上细汉的只有2岁，也是国内第一摆出现新冠肺炎囡仔重症。他是在这个4月14号的时候采检确诊哈，那当日住进这个医院跟加护病房，那经过诊断是新冠的感染，合并有这个急性脑炎以及多重器官的异常。那从到医院之后，就在加护病房当中有插管来使用呼吸器。对家属反映，囡仔已经出现急症，毋过通报过程，卫生单位延前送医，予囡仔到病院已经失去意识。指挥中心也还原迄一天送医的经过。家长伫5点42分到6点2摆卡1922防疫专线，中央转予地方了后，6点半新北市卫生局甲家长联络了解病情，7点派出救护车，7点31分送到病院救治。指挥中心表示，相信每一个单位拢有努力，未来制定囡仔确诊通报的 SOP， 互流程更加顺利。因为囡仔无做疫苗，目前染疫风险大，下礼拜就决定是不是开放囡仔做疫苗。明天就是说我们的专家这次会先审莫德纳，那 BNT 的资料还在进一步的审视，因为他送的比莫德纳晚，所以我们先从莫德纳先审，然后下个礼拜才会开 ACIP 的委员会，来看看相关的一些专业的意见，是不是要开始来打。行政长苏清昌召开扩大防疫会议，定调防疫战略已经调整做重症9清零，轻症有效管控。各针对快筛试剂需求增加，要求相关单位密切注意增加铺货量，互需要民众拢能买到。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地方疫情的情形，头先来看湘北。新北总是增加434例，有关是全台湾上界多的，也那是台北市有206例。咱头拄才有讲到一个重症的查甫囡仔，伊人是伫咧新北，家属就质疑讲送病院时间有去互签到，也那是卫生局是强调讲，囡仔的病情变化紧，相关的单位拢会尽力甲工课做好势。也那是台北市府是有一个替代疫确诊，包含市府的发言人在内，拢总有17个人互隔离，目前快筛拢是阴性。防疫人员来到北市府11楼展开清消，为公共区域告病所、各个办公室，每一个所在拢无放过。15暗，媒体事务组一名替代疫确诊，全组17人互隔离隔离，包括发言人甲2名副发言人，快筛全部阴性。匡列的居家隔离共18个人，其中职场接触者有17个人，那 PCR 也陆续的采检中。媒体事务组甲市长郭文德交流前，也毋过替代役无直接接触市长。郭文德16行程照行，也照咧讲发言变自由，因为背后无人甲伊吐。另外，今次对新北市无个公布卡价，郭文德再次表示会公布有意义的卡价。危险的地方还是公布所以这样结论是这样。只要我们临床上判断说，这个公布是有用，就公布。如果是每天确诊几千例，那公布也没有意义，就不要公布。国内出现头一个幼童重症，新北市卫生局互家属积极延误处理。卫生局强调，为1922到救护车，搁到病院，大家拢全力做应该做的代志，也提醒民众，若遇到紧急状况，直接卡119。4月14号的上午是采检，那下午呢，他的病情呢就突然发生急剧的变化。这是一个非常罕见的病况，在传染病的时候也是一样的，119还是大家在随时紧急的时候都可以打的一个电话。另外，针对有准备市议员参选人指控三甲有一家6个人确诊3天，提出无实物、无药物，市府无主文，民众也无收到关怀箱，搁较质问。新北5清台费用机走去倒位，市府澄清有误解，呼吁民众有问题直接联络相关单位。第一个时间，如果可以直接跟我们相关的单位联络。那这一次其实我们个案了解，其实里面的很多都是误解。
新北市府强调，地处叫货流程是确诊 PCR 阳性了后，会再次由病院通知确诊者展开地处叫货，为这个时间点算起24点钟内，才会收到关怀箱。另外，费用机是交由专业机构来检测。地处叫货者的关怀箱内并无费用机。记者综合报道。澎湖昨嘛出现今年的头一例，是一个本岛过办活动的民众。也那中南部疫情嘛是继续咧拖，台中加39例，高雄有58例。另外，因为惊疫情的对大甲妈绕境的路线继续扩大，所以中华管府甲绕境的路线全部大消毒。环保局人员伫澎湖马经机场详细清消。环保今年零确诊的澎湖也出现第一个确诊案例，是一位为台湾本岛前往澎湖看场的民众，因为发烧到病院采检确诊，CT 值只有17.9，目前已经收伫负压隔离病房。他是昨天从台湾来到澎湖来举办活动，是。那在今天凌晨大概5点多的时候啊，因为他有喉咙痛不舒服那就到我们三总澎湖医院这边来急诊。高雄昨日增加58例本土个案，其中盐酥鸡传播链各增加3例，累计已经有8人确诊。中央分局感染源已经找到，是指标个案到东照山庙宇招病个大来分局高雄市府也分析，新增个案与外观之旅游数风险相关。有一些感染的个案，事实上在社区里面，那也在整个匡列隔离的时候，难免都会有一些外渗到这个社区里面。另外，同款伫南部的台南市甲屏东县分别增加29例到12例相关卡车疫调甲口例，当地政府已经掌握。东台湾的台中市拜六是增加39例，其中已经知影的温主案有23例，感染源不明是有1例。有1例，因为他的居住跟活动都在外县市，所以会调拨给外县市，所以实际是39例。那这39例当中，大概可以分4个太阳。那岛之外上大县彰化县是增加8例，虽然确诊是个位数，官府有关唔敢大意。大甲妈乱桥拜六透早为彰化市天后宫起驾了后，官府就启动有风险清消，针对绕境经过路线，也有香客聚集地点进行消毒，以预防人潮聚集造成疫情扩散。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快台试剂抢市阁贵，中央即摆是征收快台试剂要用徛名册方式来配发。本地货都已经无济，即摆阁去互中央收去，所以有济地方政府的库存都已经应该要见底，互中央都爱赶紧甲试剂拨落来。另外，有快台试剂国产业者已经大声宣布要降价，会伫咧5月底进前降到1斤200以下。药局走透透扫买无家用快台试剂，互民众正焦虑。本土疫情一直清悬，买无快台试剂，即马阁拄到中央紧急停用快台试剂。新北快台已经发给各医疗院所，目前无库存。台北甲台中即卖库存量上济，可能阁支持5天。这个礼拜就被征走3万剂左右哈，那所以我们也担心，因为我们现存的大概只能维持这个礼拜，也希望赶快中央征走以后要赶快拨补下来。每天消耗多少子弹有就用，没有上市到也是要作战嘛。战况紧急的时候，还是中央统一调度了。面对地方呼吁赶紧补发，指挥官陈时中表示，地方部分会以实名制来配发，赶紧开始。也表示，确诊者行踪热点会甲确诊者行踪定他甚至有接触史，或者是人较侪的场所，去过这感染风险悬的所在，都应该用快台。100块呢，应该都很正常。单支的话，是不是就是100多块吧？接触快台是较方便安全，加上未少企业要求员工快台，互需求增加。按国民众对快台试剂介绍是希望在200块以内，即马到业者先落价。第一波呢，从4月25、5月5号、5月25，5入装的从220、190、170，一入装的230、200块、180。业者按算伫5月底进前降价170，或者是180，欠费问题，真侪业者也赶紧的生产。指挥中心强调，快台试剂目前是药局较欠费，超商经营算无问题，只有部分反映缴费困难，会搁甲业者协调稳定用费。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的报纸拢看什么大代志？咱做回来看，头先是中国时报。
代替企业安徽按算伫咧今年5月7日发起移发休假，无要加班的活动。交通部预估会影响高社运量。不过，根据劳委会过去的函释指出，若是有这款突发的情形，劳工会当要求头家会当要求劳工出勤。交通部长王国材就表示，会继续沟通尊重劳工休假，未要求上班。做落来是联合报。一间生技公司的负责人提起石斑的纯矿水，甲稀晒甲饲料离了后，放伫咧网络顶卖，讲是健康食品，食落较袂叫烦，而且佫会当降血压、降血油。有消费者就啉落到地无爽快，甲因提告，卫福部是以违反食安法起诉。上尾是自由时报。互人当作宠物引进的外来种动物，亲像是埃及圣犬、青皮杜丁等等，因为去互放弃杀了后，开始伫咧野外生态，危害到台湾的原始生态。农委会最近除了投入经费甲人工咧抓，今年嘛成立宠物管理科，建立宠物的黑白名单。咱台湾即阵的病例数是疫情爆发2年多以来上界多，所以有侪民众拢赶紧要做第三档。台中一个拜六礼拜就有开48注射站，也若是屏东县府嘛，伫咧屏东甲潮州2个车头开注射站，要注射的人是排甲落长。民众摕健保卡甲疫苗小黄卡排列，拜六透早注射站拢是要排注第3剂疫苗的人。国内疫情继续清悬，不过第3剂的注射率依然真低。台中市府就统一做册，开放30岁以上民众注第3剂莫德纳。这拜六甲拜日2天，总共开48个注射站。把这个快打站年龄向下开放到30岁，我们这个礼拜6呢，就是打30岁以上到65岁之间的市民朋友。预估大概有32万人符合资格。那主要就是因为我已经打了2剂了，那等待通知打第3剂，其实也没有特别说一定要在这个时候。台中市府表示，目前台中疫苗注射率第1剂甲第2剂已经超过80%，第3剂差不多54%。希望照市府统一做册通知，让更较侪人出来注第3剂。伫南部屏东火车头，也有潮州火车头也排甲长路路。屏东县府16早起伫这2个所在加开注射站，佮提供500剂的莫德纳，互民众随购随注。因为疫情破开，也互无注第1剂的人赶紧来注。本来无咧等，即马就算讲较严重，我就来注啦。好，嘿，对。今天是注第1剂了哈。对了。我们来很久了，我们打第2剂了，现在打第3剂了。除了本国籍民众以外，要移工来排列，因为每一个注射站只有500剂疫苗。虽然8点半才开始注，不过真侪人伫咧7点就来排，都惊注无疫苗。屏东县卫生局也发现，排的人比以前较侪，是毋是因为疫情关系，因拢平常心看待。不过也是希望民众，评估自身健康状况若稳准，应注满3剂疫苗，提升群体免疫力。记者综合报道。指挥中心宣布，4月2日开始要注3档疫苗，才会当对旅行团去佚佗。有侪民众是决定取消行程，不过所甲旅行社发生退钱纠纷。旅游业者就怨叹讲，政策伤过临时，退费的标准阁无明确。即马观光局是为着要补破网公布指引，讲若是毕业旅行，也是家族也是员工的旅游，大家拢是互相熟悉，无注满3档，嘛会当对团旅游。杀行李，旅客坐船准备出去佚佗，国内边境继续管制。国内旅游大联盟，也毋过2日起，注满3支才会当参团旅游。不少已经规划好行程的民众真无闲，旅行社的电话接袂离。除了退团、退费标准，更较互业者头疼。已经取消了3团，那没办法去做，因为这些东西你没办法去跟客人解释。有的客人确实他不能打，政策会不会再变？但是说，那他宁可说不要去冒这个险。那就算那就取消，那取消就是我们自己承担。之前也没有任何的沟通跟准备，甚至连我们的主管机关观光局也是看新闻才知道有这个事情。那这个后续衍生的问题呢，非常的严重跟麻烦。观光局伫15月仔紧急会议应用，确定这波新措施无适用12至18岁，已经注2剂的人，也无影响12岁以下无疫苗会当做的儿童。另外，毕业旅行、家族旅游、加企业员工旅游也无受限。其他适用注3剂规定的一般团体，原则上希望旅游业者延团。若是4月2日以后出团，旅客也确定袂当做第3剂，业者爱出示费用单据扣除旅行社已经支付必要费用，退互旅客
若有纠纷会当提出申诉。今天也特别跟我们的公安局局长、民航局局长谈，看能不能帮这个旅客能够这个拿回更多的这个原来所付的这些团费哈。那虽然造成很不方便，但是我也了解这应该是整个尤其是国内疫情哈。这个现在数目这么多哈，他们的一个考量。面对旅行业者未赴应变，交通部表示已经甲民航局、参观光局进一步协调，希望会当保障旅客权益，建立更加灵的退费机制。记者综合报道。强制爱做3档疫苗才会当出入的场所，健身房嘛是其中一个。不过，台中市的健身房工会是认为讲，健身房不是高风险的场所，无应该甲8大行业行同款的规定。也若是指挥官陈时中是回应讲，运动的时阵会喘，都会增加烂手传染的风险，规定爱做3档是有必要的。这位林先生每礼拜拢到健身房运动2摆到3摆，每一摆1点钟。伊做2期疫苗，因为对副作用有疑虑，暂时无要做第3期。知影2日开始无做完3期疫苗袂当来，感觉有点突然。其实室内用餐的话，也比在健身房的空间狭窄很多嘛。这个会迫使你真的思考去打吗？可能不会，因为前阵子不是8大有宣布要3剂嘛，才能进去，但那时候我也没想说为了要进去打。4月2日了后，运动要安怎呢？林先生也无想法，也无做第3期的拍算，不过真侪做完3期的健身房会员对新规定拢正赞成。因为打了3剂，毕竟就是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而且现在很方便，你也可以下载那个黄卡，数位黄卡。政府有这样的规定的话，我们也只能配合政府。健身房会员看法无同，国内上大的健身房 World Gym 世界健身俱乐部直接表明，建会针对性伤过强，引起疑虑，而且不合理。健身房不属高风险场所，不应把压力加诸在业者身上。台中市健身房商业同业工会个声明强调，健身房不应该比较8大行业定出规范，做疫苗不应该强制规范，将压力加伫的健身产业甲消费者配合规范，执行疫苗通行确诊，恐惊引起会员不满甲消费争。不过指挥官陈时中回应，安尼做有也考虑。早晚点是在运动的时候，那时候我们是希望就是说大家运动的时候可以更轻松，所以在不用戴口罩，而且可能在呼吸会比较急促的情形之下，这些飞沫的可能性变高，传染可能性变高。去健身房爱做满3期疫苗，指挥中心并无放令，但是中国补充表示，健身的人真重视家己的身体健康，赶紧去做第3期疫苗，也是重视咱的健康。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新的停课标准，让真侪家长烦恼讲，12岁以下囡仔也未做疫苗会真危险。所以有一寡县市，亲像是台中、南投甲云林，拢是决定国小啊甲幼儿园会照旧的标准来行。也若是伫当时囡仔才有法度做疫苗咧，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今日会开专家会议讨论，5岁到11岁较有机会先开放做莫德纳。下乡高队拍拼演出，囡仔跳起迎宾舞蹈。新北市北港国小100岁啊，足闹热的。真久无参与大型活动的爸爸妈妈，摕起相机甲手机啊，记录囡仔每一刻。一定要看他们表演，准备那么久，还好没下雨。有家长感觉生活渐渐啊转到正常。新北市教育局强调，即马是清零转做甲病毒共存的关键期。入去学校是连制，出示至少做2期疫苗证明，还是快筛证明。3天挂催暗有关爱落实，对有家长烦恼。新北宜顺中央高中以下全校1/3，还是10班以上班级停课10天，全校才停课。小学校甲幼儿园的囡仔恐惊有调病风险。教育局讲，教育部已经来文说明是确诊个案，还是密切接触者的班级。不是就是确诊者，这样会造成大家的恐慌，所以那个比例必须要讲清楚，不是1/3班级或10个班都是确诊者，而是跟确诊者有密切接触的。改线上的话，就觉得学生很累，家长也很累。我觉得还是停课比较好，因为现在小朋友们要打疫苗，其实大家都蛮怕的。每伫校园防疫甲受教权找到平衡点，各县市有无同的考虑。因为10月4日礼拜27将开专家会议，讨论儿童新冠疫苗开始做的代志。指挥官陈时中表示，57岁较有机会先开放做莫德纳。新北市表示，若中央宣布将全力配合。记者综合报道。
国际消息：中国上海已经封城超过2礼拜。我近上海苏州因为火车头附近嘛逼出确诊，将甲几落的社区甲产业园区拢封起来。苏州市政府对16透早开始，乌苏区、高苏区甲苏州工业园区等等的区域禁止非必要的人车出入。社区内底企业甲员工爱体检阴性才会当上班。苏州市民若无必要嘛袂当离开，若是有特殊的需求，爱摕24点钟内的阴性证明才会当出去。美籍风台吞达菲律宾，虽然讲即马风台已经散去啊，不过根据 CNN 的统计，上无有42000人因为即边的风台有落无厝，167个人死亡，超过200个人受伤。风台造成大水甲土石流，速度正紧，民众物件拢袂赴的早，赶紧爬怪树顶逃避。即马拄好是菲律宾的风台季节，东部甲南部沿海这几天互风台梅子侵袭，真侪所在传出灾情。菲律宾国家气象局讲，梅子风台即马结果已经散去，不过真侪所在淹水水也未退，救援工作也继续伫咧进行。统计这场风灾造成42000人无家可归，900人死亡，超过200人受伤。莱特省的贝贝市受灾正严重，山邦加一个偏远的村庄规拢台去。官方讲，事先就已经有疏散民众，不过山邦的范围超过当局的预期。We're maintaining two areas, no? Still conducting retrieval and search operations. 菲律宾总统杜特地10日到灾区视察，了解灾损甲人员伤亡的情形。因为救援人员抑阁一直找到尸体甲受伤的民众，官方估计伤亡人数抑阁会增加。记者综合报道。大麻目前伫咧台湾也是二级的毒品，所以常常出现违法种大麻甲使用的案件。不过有人是主张讲，应该看重伊的医疗价值放零限制，所以有民间团体就希望讲会当照国际标准，莫阁讲大麻是毒品，互大众会当更较认捌大麻的医疗价值。台湾现在的法律总是把我跟安非他命、海洛因这种化学粉末画上等号，把我的植物性完全抹杀。长期以来推动大麻除罪化民间团体，特别伫国际大麻日进前召开记者会，表达3项诉求，希望改变大众对大麻的误解。我们希望法务部可以修改毒品坏防治条例，去上修4氢大麻酚的容许值，改提管告3%。第2项诉求是希望说我们可以比照联合国，它在2020年有修改了1961年麻醉品单一公约，把大麻从毒品清单中拿掉。其实2020年5月，卫生福利部有公布，原固型阳型病人会当透过申请使用大麻离婚的药品，但是医师表示，实际上申请的人并无多。然后大家会觉得说它基本上还是一个2级毒品，但是事实上大麻萃取物，像我们现在主要的大麻2酚，它是不会有这种后遗症的。但是如果说是另外一种化合物 THC， 也许会有一些幻觉啦。但是这个如果是剂量很低的话，在以前的经验里面，甚至是可以用在止痛。大麻因为包含会出现幻觉的四氢大麻酚的成分，社会上嘛常常发生违法使用大麻的案件。法务部2021年9月就表示，大麻对细胞的伤害真大，也影响心脏、心血管的功能，心理上佫会出现幻觉，嘛可能会瘾会调。目前并无加合法化的拍算。记者杨淑静、谢桂林台北报道。这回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天气预报资料。北部地区18度到24度，中部地区18度到28度，南部地区19度到29度，东部地区17度到25度。
华岛地区13度到24度。感谢你收看今日的早起新闻，我是苏眉，祝您规工顺心，再会。